我是来自新北的妈妈，我的小朋友从出月子中心之后就一直在婴儿无尘室里面，他都没有发生任何咳嗽或过敏的症状，而且鼻子一直都是很干净，没有鼻屎的。在使用的期间，尿布放在房间内也不会有任何异味。我们也可以透过手机的 App 做二氧化碳和 PM2.5的检测，来注意我们的健康安全。所以我很推荐使用婴儿无尘室来守护我们的健康。订阅我们的频道，并开启小铃铛。